那首先我们就先从可能就先从 PSG 开始吧，这个大家也稍微算比较熟的队伍。那他的上路是利凯，他之前是在右滑的，右滑那他去年就让我带。那我是觉得他原本是不想打职业的人，但是被我 算半推半就硬拉来了。被你洗脑是吗？对 对, 對，算被我洗脑。那他也打得不错啊，很可惜啊，就是我也没什么特别的可以再教他，就是反正 他就蛮厉害的，我觉得他蛮厉害。然后韩服大概会落在大概六七百分，我印象中，对，但蛮高的。对，以二队来讲，这样其实分数算高哎。对，而且我觉得他应该是 PSGA 里面就是潜力最好的，主要是他也年轻啦，你看他才19岁而已。就各位这边，我要是跟大家讲一下格式，这个是路线，哎，不知道这个字会不会太小？哎，杰哥，你帮我看一下实况，会不会字会不会太小？我觉得还行嘞，还可以。哦，还行，可以。就是这个地方是上路这个路线，然后这个是选手 ID， 那这个是生日，这个是年龄 ，OK。然后后面这个地方是他曾经待过的队伍啊，不是现在的 ，OK。好，那第二个呢，就是这个心，他前阵子是在道江哈士奇，就是校园联赛的一个队伍。哎，我不知道你今年有没有播过他的比赛？你说奇奇的吗？哎，不是道江，就是那个心打野。哦，打野没有播到他的。我印象中他算是道江里面玩的相对比较好的，就我还有在看的时候，就他表现的算是比较出色啦。那目前我看了一下亚洲杯还有六都他的比赛，我觉得他也算就是玩的以一个新人打野很年轻，你看18岁的新人打野来说，他算是玩的很不错了。我老实说是这样子，因为他角色其实蛮深的，我看他工具人有玩，然后野合也玩，好像都玩的还算蛮就是。我觉得中规中矩就已经是不错了，就 他玩的那个状态是蛮好的。对对对，我觉得他的我印象中他最猛的好像是赵信吧，我如果没记错的话，赵信我有个就是这种比较偏进攻型的，那可能进职业之后会强迫自己练一些像是弹型的打野这样功能型的。好，那第三个呢，第三个叫做文，这个人应该大家会稍微比较熟悉一点，因为他叫做徐乃文，他之前在 MFT 待过一阵子，那他也算打职业蛮久的啦，那目前你们看到已经接近24岁的年纪了。在次级联赛里面呢，我要跟大家讲一个观念，就次级联赛以前我们是不收20岁以下的人的，因为20岁以上他基本上他的概念有点定型了，你很难去说服他什么，就比较难教啦，简单来讲是这样。然后他的实力其实也会看得比较明朗了，所以他这个我不确定 PSG 是为什么会签他，但我猜应该是找不到更好的新人中路，因为有一个问题是这样，就假设今天中路是一个硬凑的比较新的人，然后很弱的，他其实会拖累其他路嘛，毕竟中路是一个比较好比较重要的路线，所以找一个比较有经验的人算稳固这个二队吧。但是呢他算一老代四，是對對對，是个新鸟的感觉。对 对, 對，差不多是这个概念。但是他这个他的位置应该也算蛮尴尬，他应该就是一个类似算也讲难听一点是弃子啊，就是他可能在明年就不一定会在了，他不会是队伍想要重点培养的人啊。对对，但往好处想，我觉得可能他这个如果真的表现好，他也有机会被拉到一队嘛。就对于乃文，就对于乃文来讲，可能是他要去发挥的一个，我觉得也是很重要的舞台。对啊，就是也对他来说是一个机会，那对队伍来说就是应该算是双赢啊。只是他就是要有比较有危机感一点，那加上今年 PSG。A 在亚洲杯跟六都的表现都不是特别好，那 ASCI 呢小组也没进，所以在目前这种情况下，我觉得他要上一队的可能性很低啊，而且一队目前替补还有一个那个封锁哦，对 对, 对，年纪比较年轻嘛，对 对, 对、嗯，年轻蛮多的。OK， 好，那下一个是 AD 的部分，奇奇啊，这个奇奇在去年的时候，我在打 ASCI 的时候就有找他来。他是达瑞文的绝活哥，玩的打线玩的蛮好的，我觉得他的团战比较可惜一点，但 他的打线确实不错，然后他的分数大概会落在韩服的五六百分，对，那他也蛮常开台的，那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一下。对啊，可是呢，他也有一个问题是，他年纪也是稍微变大一点，他也是已经过20了，所以这个。如果未来还有更有潜力的新人的话，他也算是有机会就是被汰换掉的，就以他目前的实力啊，就他没有到达那种
我目前接下来要讲的这个就是 TNS， 它就是有到达那个强度在，但琪琪可能还没有到那个强度，所以他未来就还需要再更努力一点啊。啊，辅助的话 ，NTS 这个大家应该对他比较熟悉，因为他在 BYG 其实待过两年的替补，当我们 Kino 的替补。那他以前在业余时期的时候，他是玩那个塔里克的，他是 main 塔里克，而且他塔里克是超强，绝活。真的是绝活！他去年韩服打上，对他去年韩服打上1000分，我仔细研究过，他如果没有玩塔里克，大概会是300-400分，或者是两三，就是差不多是那个位置。他的塔里克是强到一个可能胜率70%多，还快80%，然后曾经好像有快20连胜，就那种很夸张，在韩服精英中职场可以打到这种成绩是非常恶心的。嗯，对。那可虽然说他的年纪稍微大一点，可是他。他的就是他的强度是够的，而且辅助也不是那么需要吃年龄的一个位置，所以我可预期啦，他明年没有意外的话，就是应该还会待在 PSG， 甚至是有机会上一队去跟乌迪去做竞争的嘛，因为大家都知道 PSG 的就辅助方面是比较欠缺的一个点，是对。那 PSG 其实还有一个替补的上路，这个叫做这个不知道怎么念啊，什么啊？阿迪仔、阿迪仔，对他台阿迪亚，阿迪亚对不对？阿迪亚，阿迪亚，对他的台服叫做阿迪仔，对，嗯，他非常的年轻哦，他18岁，他才刚过18岁而已。那韩服大概是大师左右，可是他目前他的竞争队友是利凯嘛，就还蛮厉害的人，所以他一直都没有什么上场空间。据我所知啊，他也没有上太多的团练，然后。他的比赛也是一场都没有上，所以呢，如果利凯明年没有办法拉上一队的话，我觉得阿弟仔他的空间就蛮受限的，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就可能租借给别队之类的，会对他的生涯会比较好一点啊。对啊，那因为 PSG 目前用不到他嘛，嗯，对，然后 PSG 二队的教练，哎，对，就是把我换掉的Licky 是吗？是被换掉，你自己要知道。反正就是接替我位置的人，是啊是啊。DCG 的上路，他在当打之年就退下来当教练，我觉得算蛮屌的，对吧？他在，而且他现在年纪也才刚22，哎，就是他接 PSG 的时候他才刚22。他去年我印象中也算是联盟前段班的上路吧，我自己觉得啦，我觉得起码是前段班的上路，就。也不输火龙，我个人认为是这样。那进攻型的，像什么魔，然后还有一些什么魔斗什么的英雄，他都玩得很好。那他也曾经去过 LPL 嘛，所以他的经历是比较丰富的。不过我之前有跟他聊过，他是比较喜欢教人的感觉。他对于就是打 LO 这个东西已经没有太大兴趣，但他对于教人是算是有热情，有热情的，对，有热情。那我也能理解那种感觉，所以。对，那目前 PSG A 在他带，我自己有问过一些他们的选手，那都是跟我说他教的蛮好的，所以就 PSG A 目前算是一个很不错的情况啦。那他也是目前次级联赛里面第一名的队伍。好，那 PSG A 啊，不然我们既然都这样讲到这里，我们就一队讲完一队，然后稍微给大家看一下他们今年使用的英雄好了。原本是没有这一 part 的、啊，因为我们觉得讨论英雄可能有点太拖了，而且就是你说就是 ASCI 跟 PCL 次级联赛在打的时候是13.16 嘛，那这次季后赛是打13.18，对，13.18，所以它的东西会有点变化啊，没关系，我们就简单看一下。那像利凯的话，他是玩斗士居多，对吧？很明显，一场坦克都没玩。那新的话哦，猪女100%，然后维尔哥，对，这个功能型的居多嘛，功能型。那中路乃文的他，乃文这个人是玩比较多支援型英雄，大家一看就很明显，就他对于打线他没有特别厉害，但是他对于一些团队上的帮助他会比较拿手一点。嗯，对，然后 AD 奇奇他。你看他达瑞文，那还有蔡亚法洛斯，我觉得他打线比较厉害啦，可是他还是被迫要自己去玩一些像是这种后期要 C 的英雄嘛，对吧？对，好，然后 TNS 做一个辅助，他就是玩坦型
辅助比较强的人，那第五师，可是他那第五师胜率好像有点惨，一胜三败，然后牛，那瑞尔，对，这些都是他比较拿手的。OK， 那我们就跳回来。有人在棒球当打之年退出，你说的对。好，接下来我们是你啊？对啊，哎，等等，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那个二队的照片啊，有几队的有？拍的蛮好的，他们都拍的蛮。好，这个是 PSG 二队的照片啊，给大家看一下，帅哥啊，帅哥啊，帅哥 ，OK， 好。那我们接下来看 CFO 二队，先给大家看照片好了。CFO 二队的人，只有我们志哥眼神比较涣散之外，其他都是比较有精神的。哦，瑞，这个瑞就是你刚刚讲的那个吗？对对对对对，替补，慢慢的替补。OK， 好，好，那我们就来聊一下 CFO 二队。你对 CFO 二队有没有比较了解啊？我自己是比较认识他们的辅助。Oh, 然后我自己在看，对，我自己在看比赛的时候，他们的中野也打得还算不错，但是面对到那些比较强的像 LCK 的那些二队啊，就很明显中野一抗衡就好像一碰就有点一碰就碎的感觉，就对，有点可惜，就我会对他们蛮有期待，但是好像有一些地方就让我觉得有点期待感 落空的那种感觉。OK， 那我们就先来简单介绍一下 CFO 二队。 CFO 二队呢，其实他蛮厉害的，就他的平均年龄是算很低的，虽然说他的中路年纪稍微大一点，但他的平均年龄由于这个上路跟 AD 两个16岁的，所以他的整体是拉下来非常多。他们上路这个叫做哈士奇，就他是个素人啊，韩服大概是大师左右啦，以前的时候我不知道现在打到什么排位，但他的年纪真的蛮轻的啊。他可是以我以前的对他的看法，我觉得他的团队能力非常不是很理想，还要再练啊。就他可能只有在，因为他都玩斗士嘛，我记得是费欧拉，然后贾克斯、卡密尔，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就这三支。所以他对于打线方面，他比较有一手啊，不是打线，他对边线上比较有一手，他打线也还好。对，这个就是蛮可惜的点。那第二个是，打野叫 Billy， 以前叫做一叉，在 PSGA 的时候就是我带的，那他现在也快步入20岁了，不过还可以接受。对，那我自己觉得他在玩一些功能型打野的时候蛮厉害的，就他、而且他算是一个比较有想法的，只是那个时候因为我打野比较没那么强，所以我也没有办法加更多。对，就目前我觉得啦，他今年是有比较明显的进步的，对，也算是目前看起来那个 CFO 里面比较重要的一个位置。对，好，那第三个是中路，这个叫 Joker Han， 对，很多人以为他很年轻啊，但实际上他已经22岁了。对，那他之前今年春季的时候在 CFO 的一队当替补，那虽然都没有上。那他之前好像还去过那个 MAD， 就之前 LMS 的队伍 MAD 当过练习生。对，那但一直都没有什么特别的成绩啊。但我印象中他的绝活是加里哦，那其他我其他就对他不太熟。对，还是你有比较了解？没有，就是这种他也算是中间有消失一阵子的这种，我就比较。没有这么说。对，他确实是有消失过一阵子。对。OK， 那下一个是 AD， 这个叫 Hermes， 这个叫 Hermes 吗 ？Hermes。Hermes。对，应该是 Hermes。他非常年轻哦，他哇，他06的尾的，哇，1231的，他超级年轻的。如果没有写错的话，他是超级年轻。那他之前在道江哈士奇打 AD 的，就今年赛季的。今年赛季你有稍微了解过这个 AD 吗？你说道江，你说他的比赛吗？对，因为道江的比赛吗？对，他好像是这一季才打的。对，那因为他之前就是我有问一下 Kerry， 就是他说他之前是打那个上路的嘛，之前都是碰上路的，所以转 AD 感觉好像之前没有很多影片可以做参考，也没有到太多影片资料跟可以做参考这样子。那今年你有看过他比，就是你对他比赛有比较有印象吗？
我记得就是比较中规中矩，然后有时候发挥的也还算可以，但是你就也没有到特别有印象，说的。OK， 我来了解。就还不错啦，还不错啦，感觉是可以，感觉是有机会发挥出来的那种。嗯，好，那辅助的话呢，他叫做 Carry， 他之前在红光打过蛮长一段时间，算是红光里面。我印象中一直都算是一号辅助嘛，没有嘛，不对，他一直一号半，有时候补一号，有时候没有没有，我突然想起来了，就是这个 carry 啊，他以前在红光待蛮久，可是他前面都有一个叫做一个叫做 Isu 啊，也有在这次的海选里面，我印象中哦，这个 DCG 的辅助 ，DCG 对，另外一个呢叫做 Apache 啊，他好像被打下去了吧？对对，就上山落水的辅助嘛。对对对，他前面一直有两个这两个人挡着，最主要原因还是因为 carry 的角色池比较受限啊。我印象中他只有牛玩的比较好一点，其他的英雄我觉得就没有到太理想。那现在的情况变成怎么样？你有了解过他现在？这个因为红光毕竟我们算是鱼丸，你也算老熟嘛，就是亮亮那时候在带的时候，其实。Carry 那时候最大的一个问题是他的角色，你刚刚讲的角色池，但我觉得第二个问题是沟通，因为毕竟那个上山路的辅助 Epoch 他们跟 Issue 的沟通是比他好的，就是能够比较在队伍中担任一个比较主口，那 Carry 在这个之前的一个表现上面比较没办法去担任这个位置，所以变成说他就是因为这样被稍微有点有时候被放上去，有时候被放上来，有时候被放上去，他之前的状况是比较多是这样的一个问题。了解了解。好，那 CFO 呢，他其实也算是你就是如果大家看完这个各队的编制就会发现啊， CFO 是唯一有两个替补的，那一个是中路叫做 Ray， 那另外一个打野，这个我不确定现在还有没有待在 CFO， 因为他在六都的时候是有报名的，那这个人叫做尤伯勋，就讲他名字可能大家比较知道，因为他的 ID 时常会改，是他之前跟着 Jetin 二队在2020年还是2021年吧，就中路是紫旗的时候，他们有一起拿过亚洲杯的冠军。那他打野算是比较有经验一点的，在如果在这个刺激的环境里面，不过他就是比较常没有队伍，就一下打一下打一下不打，对，就不是很固定的人。以我的看法啦，他应该不会就他的强度没有到可以取代就 Billy 的那种程度。对，就应该说他们两个实力可能差不多，可是以潜力上来讲的话 ，Billy 目前会比较好一点，所以 CFO 不一定会留他啦。大家安安，好，然后 CFO 也是少数有两个教练的，他们的主教练呢叫做乌拉拉，之前在 BYG 跟 Benny 一起带的嘛，那他这次。就是下来带这个二队，其实对他来说也不算太陌生，因为我印象中之前 BYG 有二队的时候，他就是也会时常去做帮忙，所以这个对他来说应该算是，也不能说得心应手啊，但是他对他来说就不陌生。那另外一个教练呢是这个 KMT， 其实，我真的不知道 KMT 平常就是他的主要的担任的点是什么，因为据我所知，他之前在一队的时候。也就是我也不知道他到底在负责什么，你也要好好说话呢。对、就是、对、嗯，我说我不知道他在负责什么。okay, okay, 而且因为还有一个问题是、因为他不是讲中文的，所以他、其实他也不好发挥。对，是。那他在进入 CFO 之前呢，他是在 LJL 就日本联赛的叫做 V3 担任分析师啊。对，那他从分析师直接跳教练。就我能理解那个中间需要一段时间的过渡期啊，加上他就是我自己有问过、他1995的、就我问过一下、就他的存在感稍微比较低一点，所以 我不太确定他的在这个队伍里面是负责哪一块，那种润滑剂吧，对不 对应该也有可能、就他可能有日本联赛的一些观点嘛，反正就是他就是起码有一级联赛的一些经验，对，那所以 CFO 呢大致上就是这样，就两个教练、okay. 就他的编制应该是整个二队里面最完整的。是，但如果我觉得刚刚有讲到，你刚刚讲那个点，就是因为他们上路是很喜欢玩斗士的嘛，我就看他们就是六都的比赛总决赛的时候，就是 BP 上面会有点死，就像你讲的，就上路好像要让他拿杀手锏、所以等于说一定要绑斗士的情况，其实他们只要
让他的斗士是限制他的发育，他其实就没办法发挥了，他在会战中的发挥空间就非常小，然后导致说我觉得比赛的 BP 有点绑得有点死的感觉，所以这可能是他们的一个最大的问题，我目前看起来的话是这样子。就觉得你觉得上路什么，因为前阵子有时候上路要玩坦嘛，对吧？是，所以他没办法玩的情况下，他就可能会是目前比较明显的破口，是这样吗？对，没错，就是感觉好像要拿出杀手锏，或者是到 BO 第二把的时候感觉要拿出来，可是好像没办法很 C 的那种感觉，就没办法打出他们要的效果。了解了解。好，那我们接着来看一下他们的选角。好，上路哈士奇，你看七场贾克斯，这个贾克斯看起来就是次级联赛利凯啊，是次级联赛掉利凯，哎，确实非常像。然后打野比利波比，他去年波比跟朱女他去年就玩蛮多的，还有威尔哥，这三支算是他比较的你的形状吧，对不对？比较招牌的东西啊。OK， 那中路 Jack Han 他其实蛮像徐乃文的，我觉得。对，角色词蛮像的。对，然后他的加里欧没有选，我猜应该是一直被 ban 啊，因为他的加里欧确实蛮厉害啊。是，但加里欧在这版可能也不是那么强力。嗯，对啊，然后 AD 的话玩了六场的凯撒啊，那其实我觉得 AD 不是特别准的原因是，因为现在的环境 AD 就是玩的那几只。没错，没错。可是这边值得注意就是他有达瑞文。好像现在蛮多 AD 都一定要来个达维文，打这些要打这些，感觉业余就是要拿的，业余感觉是要拿这种角色来炸一下鱼啊。对啊，对啊，这大概以前我的选手，对啊，对啊，没错。好，然后我们最后再讲 Carry， 我们刚刚说嘛，他蛮牛的，可是他今年牛好像有点惨啊，有点惨哎，有点惨，哇，17%胜率而已哦。对啊，对布朗姆啊，我记得他布朗姆也算是。就他是少数比较愿意玩布朗姆的辅助，我个人认为是这样，因为很多辅助其实不喜欢玩布朗姆，因为很坐牢，很坐牢。OK， 好，那我们接下来讲到下一个就是 TPB 啦，也就是 JTeam 的二队，也可以叫到台北熊战。那他们的上路呢叫做克斯，他之前在东泰非常年轻就打校园联赛，我印象中是16岁刚满，还是15岁的时候就打了。那他那个时候我就一直觉得他非常强，可是如果我们仔细看他的比赛的话，他就是会知道他的角色池其实是有一些受限的，那是 像是可能就只能玩关或贾克斯这两只比较能上得了台面啊。那当然那是以前的事情嘛，而且他那个时候年纪还轻，所以他其实在这两年应该是多多少有点成长的。那他也曾经在今年初的时候转过 AD，我印象中那个时候好像是因为他们队伍就这个台北熊战没有 AD， 所以他尝试转过 AD， 可是他的下那个结果好像不是特别好，所以最后呢又转回上路。好，嗯嗯，我印象中东泰今年在校园赛是不是降级啦？东泰的话，我想一下，对，高中全灭。嗯，我记得高中是全掉的，哦，所以现在校园联赛是没有高中队伍，盛大，对，没有高中队伍的，哇，太惨了吧。那其实高中队伍也真的蛮惨的，因为对啦，他强的都升上去，不是强的强都升上去，然后强的都升上去了，下面没有新人，对，很可惜，是没错没错。那台北熊战第二个呢，这个打野叫做 Uto， 这个以前我都叫他台服 ID 叫做什么全千优，还是对，全千优，全千优，没错没错。对，他二十岁过一点，如果不看年纪的话，我觉得他算是校园赛里面比较成熟的 AD 了。就他打野吧，对打野，对，比较成熟的打野的，是他的一些进攻性啊，他的就是他比较有自己的想法嘛，因为他比较成熟一点，对，然后他也在远大算打得不错的，对。那他今年这样子，就是他比就 TPB 还有另外一个替补打野嘛，在下面这边有一个叫 Noob，那个对啊 ，No 不是 Noob， 叫 Nobody 啊 ，Nobody。对，那这个是个香港的。那他们有稍微做轮替，可是大部分比较重要的场还是让 Uto 上去打。对，他确实是，但现在好像是交换的，就是，现在好像交换了吗？对对对对对，就是现在好像比较多都是让 nobody 打比较多。嗯，不过 nobody 的年纪比较大一点，你看都快23岁了。对，这个可能会是一个隐忧啊。对，如果我们整个看
台北雄战的选手，除了上路比较年轻之外，你看、哦、每一个都大于二十岁，这个就是毕竟啊，毕竟台北雄战在二队里面算是就我以我的印象啊，他是组建的比较慢的，所以就是讲难听一点呢，他是要等别人组完，他去剩下的去组的。对，但是他还是尽力找到一个很不错的阵容嘛，对吧、啊？虽然年纪稍微高一点，对。那我们讲的前面就是我们前面有讲到，年纪是一个很重要的指标。那没错，但是年纪过了也不一定很弱啦，所以就是他要比较就是多看多找这样。对。然后他们中路叫做纸飞机，他之前呢是打 AD 的，最一开始他是打中路的。可是他前两年的时候去到剑行熊队的校园联赛的队伍，那校园联赛他在剑行熊那两年，剑行熊一直都在那个校园联赛的公开赛，简单来讲就是刺激，就是没有升上那个 LSC。对对对对对。那那段期间呢，他都是打 AD 为主啦。啊，可是这次回到就职业环境的话，就是 TVB 的时候，他是回到中路的老本行。啊，剑行嘛，对 ，OK， 他也是快21岁了，就可能也是最后一两年可以观察。那他在 AD 的时候，我觉得他的上限不高啦，韩服一直都卡在大概钻一大师之间徘徊，就只要不太上不太去。对，所以这次回中路不知道有没有办法突破一下自己。好，啊、下一个是 AD， 那叫做这叫 MOB 嘛，对吧？对，然后他前阵子是在远大当 AD 的啊，可是如果要再往前追溯一点的话呢，他最一开始是在励志高中励志打 AD 的，他叫做我记得他有一个他的台服 ID 以前叫什么，你有印象吗？我记得是三个字，对不对？你这样讲我突然忘记了，但是我想一下啊，就三个字嘛。哦，皮仔仔，对，皮仔仔，皮仔仔了，嗯，对，皮仔仔，老哥，啊，大家看他年纪也知道呢，他其实有年纪有一点偏大，22.7，那也应该算是大学快毕业了吧？如果没有任何的延毕什么的问题的话，他现在在远大应该也是要结束了。对，那他在从立志毕业，18岁刚从立志毕业嘛，我记得他有好一段时间是没有打职业的。原本我听说好像还去饮料店打工，立志当教有去立志当过教练，但也有去饮料店打过工，对啊，真的这个这么细的，你为什么会知道？就是我之前有访问过啊，所以我如果没记错的话，应该是有了解。对，那他这次算是回归了两三年嘛，那回到一个比较正式的环境，嗯，那你自己对他比赛有印象吗？因为我之前在。原来你记不记得你那个时候带那个新北队是你带的吧？那还是台北队是你带的？然后对对对，然后我那时候带高雄代表队，他就是我这个 AD 的部分嘛，就是选手。我觉得他是一个怎么讲，就有时候能 C 很 C， 但是有时候又感觉跟队伍的衔接有点问题，就是我觉得他的稳定度可能是要去值得一看的。嗯、哦，他在这边对不对？反正就是妈的、哦、打得有个烂的，哎，不是。对啦，就我觉得他稳定度啦，我觉得他稳定度是我觉得需要大家去关注的一个问题哦、喔。就表现好的时候很好，就是打线什么玩法都是什么的那些蛮厉害的，可是是他团战比较就是拉不上。我还记得有一把 ASCI， 有一把是好像输5000，然后他们那把阵容他是玩他的 main 角就是萨米拉，然后确实发挥的不错，就是有在一些输五千块进去之后打一两波团回来，可是最后呢？对，可最后他还是没有跟上整个队伍的节奏、哦，就他还是有点太弱了，就是判断上面各方面表现没有这么好。你认识啊，没事啊。对对是是是。好，对，就是对了，所以要看一下他的表现。你刚刚最后一句是什么？ Okay. 没有，就是还是要看他的发挥，因为他的角色词也是很特别，就是也是可以拿一些比较偏炸鱼的角色，会比较让对手比较头痛一点。嗯，了解了解。好，他说他没有去饮料店打过工。哎，我突然想到那个画面了。我印象中是我某一年六都访问励志的人，然后那个时候教练是他，好还是那个他之前励志有组过类似的那种可能复仇者队伍，你知道吗？就是毕业之后大家还一起组，然后好像有开玩笑说他去饮料店打工，那我以为是真的。哦，所以我记得好像是这样，记错了是不是？好 ，OK， 那
做一个辅助叫评委，他去年也有在 PSG 二队待过一阵子，那再早一点呢，他在 IMP 也就是你带的时候嘛，对吧？对对啊，我自己对他，我先讲我自己对他的印象好了。好的，我自己对他的印象是他，他的沟通量比较少，那他可是他的想法蛮多的，所以这就变成说，就是他跟就是 AD 上蛮容易会有一些就是可能进退上的一些冲突啊，就他当下可能就比较难比较少开口，可是他在事后的时候他会觉得说这个地方应该怎样，所以他们会比较容易会有一些就是吵架的情况发生啊。那可是他的个性算比较平，就是我觉得他个性算已经算不错的，就以辅助里面来说他算不错啊。对对，然后他的韩服大概都是在五六百分吧。对对，他 solo 蛮会打的，分数算是维持的都不错，至少维持的都蛮会打。但他比赛我觉得就是有时候会紧张啦，我觉得会紧张啊。啊，你自己觉得你对他评价是什么？你知道有一次啊，他找我打那个什么 Crash 杯，然后因为你也知道我进去是要躺分嘛，我玩中路玩工具了嘛，对，就他下路一等就给我炸掉，没有啦，就是我觉得还是要抽他，就是确实他真的比赛有时候那个状态是很不稳定的，就是他只要不紧张，我觉得他最大的问题就像你刚才讲，他能不能不紧张，能不能克服心理的那个东西，我觉得是评委他最大的一个问题，就他能够克服是最是对他的一个算是一个死穴。那你觉得他沟通层面就是以你的了解，当时 IMP 的时候怎么样？那个时候就我一直给他的回馈是希望他跳出来，因为有时候辅助位他毕竟是要当主扣的，而且你计时间什么等等的，你会这样判断要怎么打，就是他必须要去很大声的去做一个比较可能队友的控制这些，可是他那时候就是没办法很完善的去做到这件事情，叫评委还不大声一点对，但是听说他最近给我的回馈，因为我最近也是来台北嘛，然后他就是之前前阵子 IG 有在跟我聊，就是他说他自己有改善这些问题了，因为毕竟他也是蛮希望就是再回到一队去表现他自己，所以我也蛮期待他今年的比赛，他今年的状态。对，讲到这个，我觉得他是真的是一个非常有企图心的人，就他在次级联赛这些选手里面，我觉得他应该数一数二，他是真的很有野心，想要上一队，而不是那种得过且过的心态。对对。对，而且就我觉得他真的很用，很努力啊。对啊，他很认真，他几乎没有什么别的休闲娱乐。对，那我觉得他就真的比较可惜，就是他很当初很有想法，但是比较少开口啊。那如果他今天可以把这个想法稍微跟改善的话，对的改善，我觉得他是蛮好的选手。是。好，那最后一个，我们就来聊一下他们的教练叫 So Cool 这个人呢。我觉得大多数人对他都没什么印象。那他在 Jetin 的二队带蛮久的，我印象中从20年就开始带。对，那之前也有去过 G-Res 吧，如果没记错的话 ，G-Res 二队啊。但是再往前一点呢，他以前2013年还2014年的时候，其实是打过职业的，那好像是打 LNL 吧。那他那个时候打打野的，叫做真凉学姐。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一个玩雷文打野的，那个时候我觉得他超强，但是大家应该都不太知道，因为这个真的太老了，这个应该不会多少人知道。对，好 OK。 那啊，对，决定的照片我刚刚没给大家看一下，是不是看一下决定的照片是这样，看一下在饮料店打工的那个人长什么样子。今天会有 VOD 吗？会啊。哦，帅，天豪哥，哇真的蛮像在饮料店打工，那个耳环就是戴那个耳环就很像在饮料店打工的那些。哇，其实都大家都蛮帅的，是怎样？对啊，决定拍的，决定怎么感觉好像有比较多付钱吗？哇，真猛啊！好，决定的颜值好像，决定的颜值都比较好像比较高一点，对啊，是吗？颜值都很高了一点，确实好。OK， 那我们来看一下他们今年的选角。那克斯的话，他就是斗士玩比较多。哎，今年都没玩过呢。鳄鱼，哦，不过这个数据是不包括亚洲杯跟六都的啊。对，所以有可能他有玩关。对啊，反正就是鳄鱼、蓝宝嘛。那打野的话，茂凯、飞艾，我印象中他的攻击型的玩的比较好，所以他可能之后版本有变的话，他应该会变得更强一点。就是野核的话，我觉得野核应该他会玩的比较好。对对对，他野核玩家嘛。对，那中指飞机，
我觉得纸飞机他的人是应该 要 C 的，就是他是有 C 的心的那种人，就确实，因为他以前是有转过 AD， 那他以前也很喜欢玩一些什么飞机啊之类的那种能 carry 的，可是我如果单看这个角色时，我会知道说他的上限应该是已经到了，不然他不会去玩这些就玩比较多这些英雄了。对，但你这样讲，我确实我对紫飞机的印象是他的 AD 的印象，就是很 C 的 AD 的印象，反而中路比较 C 的，就画面好像比较少一点。就我记得我对我都玩什么大东嘛，对吧？对对对，他 AD 确实打得很强哎、欸，我的印象中。对啊，因为那时候带三星的时候，对他的印象是蛮深刻的。就只是我觉得他很可惜的点，就是他前两年就我们前面有提到，剑行一直在公开赛里面打滚嘛。那这种情况加上剑行的他的队友的强度不是那么好的情况，他很容易在那种环境里面就慢慢的就没办法再继续进步了。啊，现在回到职业环境，我不确定他有没有办法再拉上来。但如果以目前的情况来说，他不算是目前那个中路里面比较就是有潜力，就不会被我放在有潜力的那种选手里面。对 ，OK OK、啊。然后 AD 的话是 MOB 啊，这个角色池，大东啊，对我印象中他的大东是蛮比较厉害的，就比较常玩的 啊差异啊，对，这个都比较常也是大东绝活的，对 对, 對是大东绝活。啊，那辅助评委瑞空啊，对，评委的瑞空是比较有意思，对，上过精华的，对对对，还有布朗姆 ，OK， 好。那我们来看下一个哦，接下来介绍应该就会比较快一点，因为接下来队伍就比较，就有几队是比较资料比较少的，像这队叫做 TNU， 但简单来讲呢，它就是DWT 的二队。可是如果要说它是二队，又很奇怪，因为我觉得他们唯一的关联就在于，就是 DWT 的教练是之前在就是 TNU， 就是以前校园联赛的队伍嘛，叫做什么？那个叫什么？突然想不起来。那个什么？东南对东南对了，那个名字都那么难记。东南飞鹰对了，东南他们教练以 DWT 的教练以前是东南飞鹰的，所以我觉得唯一的关联就在这。啊 ，DWT 对啊，他们的强，所以他们很多人我是不认识的，像这个上路我是不知道是谁。然后这个打 Alice 不是大家不是那个 Alice， 不是那个 Alice， 那个 Alice 在下面这里，等一下会讲到在这里。好，那中路叫 Descal 就可能大家比较有听过，因为他比较常在业余比赛里面打。然后他之前有待过闪电狼二队啊，我印象中是一年啊，2019年的时候，那一年闪电狼二队算是打的还可以。那他其实这个人啊，他以前也算是比较大家值得期待的一个当时啊新人。可是他就一直没有兑现天赋啊，我觉得他就是一个天分型的选手，可是他没有到特别，就是可能特别展现出那种气度型吧，就比较还好。那其他人呢，我是一个都不认识，下面这几个我是一个都不认识，所以我觉得 DWTA 是目前整个这五支嘛二队的，就是职业队的二队里面最弱的一支队伍。那他们有没有薪水呢？我甚至不知道。因为这东西就是我就是我就他，如果你把他当做业余队伍也可以啦，我觉得是这样，或者是一个校园队伍。好，那接下来第五个是 DCG 的二队。那 DCG 的二队大家就可能稍微比较熟悉，因为他的整个主体啊都是以万能雄狮去做那个做组件的。那给大家看一下他们的照片，也是帅的哦。对哦，怎么长得那么像 NAD 啊？火锅，对吧？蛮像的吧？对吧？是。对，好。那第一个上路冠冠呢？他在韦哲离开校园联赛的那段期间呢、啊，算是载制了整个校园联赛。对，没错。对，然后他的关啊，夹克斯他斗士是玩的非常好的，但是他的坦克也有拿得出手的，像是。二吧，我记得他二是玩的，二也是玩的不错。对，他二是玩的算很好的。好，那可是呢，他的年纪也20岁，其实他去年的时候就已经加入 DCG 了，那今年才有 DCG 的二队组建。那他去年加入的时候，我原本以为就去年底吧，
我原本以为他是有机会在今年的时候被拉上来一队的，结果 DCG 在一队找了火龙，又找了先找了车长，然后又再找了火龙，那他就一直把他困在这个二队这个地方。那他现在已经20岁了，我觉得就他是我整个目前刺激这些队伍选手里面最可惜的一个，就是他是有强度的，但他没有舞台兑现，对，这个是他最可惜的点。他就只能在校园联赛，虽然说拿冠军嘛，一直好像现在3连霸对吧？万能，对对，但终究是小打小闹嘛，就一直没有办法拉上去一队，就蛮可惜的。不知道明年DCG 愿不愿意给他一个机会？我觉得啦，也不能不给了啦。讲难听的是不能不给的，因为再不给的话，他的那个精华期就过了，那你养他3年好像就意义的就没有太大。好，那第二个打野叫做火锅啊，火锅，对，火锅大家可能比较熟悉，因为有之前有跟五毒教打过几次六毒跟亚洲杯，那目前是21岁的阶段，那他长期间在万能都算是一个二号位打野的位置，就他有一些，我觉得他有一些问题啊，我觉得最大最明显的问题就是他的强度波动变化状，就他的状态波动蛮大的，他有时候会让你觉得他很强，但有时候就是他那个状态掉的又很快，然后他玩的英雄我觉得算功能型应该会玩的比进攻型的更好一点，对对，功能他玩的比较多，对，可是最近啊最近的比赛感觉又没有，就他的那个性格又不是特别适合玩功能，就我就觉得他算是一个比较奇怪的，就风格比较奇怪的。那他以前是玩狼人的嘛，那也说明他为什么风格比较怪，因为很少打野都玩狼人，就可是职业又玩不了狼人，而且我也好像很久没看到他玩狼人。谢谢。好 ，DCG 已经放走火龙，应该会拉上来吧？有机会啦，你不能保证啊，对吧？因为 DCG 的操作就有时候很迷啊。那中路的话是卡纳西米啊，卡纳西米就是这个黎明的兄弟帮之一的嘛，叫做我记得他们都叫他什么，叫修宇，对，他已经21岁了，我觉得他算是天才型的选手，对，可是他在他最黄金的时候没有打到职业，那现在 DCG 给他一个机会。我因为没有很了解他们比赛情况嘛，所以我不知道他现在在比赛上的强度是如何，还是你有比较了解？没有，就是但是我有问亮亮说，因为其实他们 DCG A 在前面几轮的时候其实战绩都很好，甚至我记得是3连还是反正就是各种比赛都是很强，但他们最近好像遇到一点瓶颈，最近就是好像稳定度，就像你刚才讲的，就是那个稳定度突然往下掉了。但我自己看了他们比赛，我对公冠有一点点小小的建议，就是他上路玩到鳄鱼或玩到那种前期很强的时候，他会特别想要在对线打出压制力。可是他那个角色其实是更适合来打团，导致说他假设没有打出压制力的时候，他又没办法回馈给队友，所以才会导致火锅看起来会变形。就我看到，我有很认真看他们为什么在中间怎么突然就是没办法再继续赢。我觉得跟冠冠的想法、跟他的选角、跟那个整个队伍的联动性，我觉得有很大的关系。简单我自己的看法是这样，队伍的默契上面还有待加强吗？是，但你说这个东西它很好调，可是为什么调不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有可能因为他们年纪都偏大了，不好调了。哦，是这样吗？因为。就像我刚前面讲的，20岁以后的人都很难调整，你很难，你很难就是让他真心觉得这件事情是错的，然后很难让他去就是改变些什么，因为改变他意味着他要进入一个他不熟悉 的一个位置。对对，然后那回到刚刚中路修宇，我觉得他就是功能型的英雄玩的比较好，那刚好这一阵子的版本算是比较适合他啦，我觉得。对了，对，那么尼可、就是、利山卓，那他偶尔玩一下阿奇尔还可以，对，就是这种阿里好像也会玩，阿里我记得有看过几把，阿里也玩的蛮好的，阿里也玩，阿里也玩，OK， 那下一个是下路陈九，陈九大家应该就比较熟悉了啦。那其实我是没有想过陈九还能进职业的，因为他的年纪是真的很大，而且以前我都看他实况的时候，我觉得他好像没有那么想要打职业的感觉。不过他现在好像是从万能毕业吧，
对，就好像是没事尝试看看嘛，我也不确定。就总之呢，他就跟着万能这群人一起进到 DCG 二队。那我自己对陈九的印象就在于他，我觉得他的就是是打线比较强嘛，我觉得他打线好像是打线比较强吗？我不知道我有没有记错的、啊。我觉得我记得他后面都还蛮强的，就是比赛的发挥啊，感觉都发挥的蛮好的。我是说在那个万能的，就是那个时候。那你觉得他现在是整个 DCG 里面最 C 的吗？但是我自己对尼拉这个角色有偏见，你知道吗？就他玩尼拉确实是好像很多，就我听他们说那个对手都要背嘛。可是我在我看来，有时候他玩尼拉的那几场好像没有发挥到这么有价值。就我觉得尼拉这个选角，我个人没有那么喜欢。但我不知道他们团练状况是怎么样。对，我其实更喜欢看到他的一些大动，因为他也是大动绝活嘛，他其实大动也是很 C 的。嗯，对，所以我也不好评价，说真的不太好评价。啊、不过 DCG 其实也有买一个保险啊，就他们有一个替补的 AD 叫这叫 Francie 吗 ？Frankie， 那他是东泰的 AD， 那他在东泰我印象中算是打得还不错的，而且最重要的点就是他是年轻啊，17岁快18而已，所以陈九年纪如果比较大，那退化的比较严重的时候呢，其实就可以做替换了、啊。好，那辅助的话，伊蜀这我们两个应该都稍微比较熟一点，因为他之前在红光待蛮久的，比较久，嗯，对对对。啊，不然伊蜀你介绍一下好了，因为你应该是更熟。伊蜀他算是就像刚刚就是在还没在红光上山落水还没有完整体的那个时候，就是都是他打，基本上都是他在打。他跟 Carry 轮流去做调换，但是亮亮好像比较喜欢艺术的原因，就是我刚刚所提到，就他的沟通跟他的选角色词的部分是亮亮个人就是在执教的时候他觉得比较喜欢的。然后他的个性也是比较更能够跟选手打成一片，相对于跟 Carry 的那个状况，就是跟选手的那种互动感，就是艺术是做的比较好的。对，可能年纪对，但年纪他们是同学啊，就是同学，所以年纪也没有就是也没有说特别大，但就是一样。那我想一下哦，就是最近的比赛哦，我记得艺术最近的比赛，但我看他跟陈九配合好像也，他们现在下路的配合好像也都还不错，就是我看他们下路打线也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就感觉配合度都还算不错的。DCG 啊，就他现在在 DCG 就算那个发挥的都还算蛮好的。那你觉得他们下路线的强度跟 PSG 的强度比会接近吗？还是甚至有超过？我觉得是接近，就是是五五开的，是五五开的。对，好，那最后我们来讲一下这个 DCG 的教练。那 DCG 的教练亮亮，大家应该比较熟一点。他之前有在 MFT 待过，然后有在红光。那地狱猪刚成立的时候，他也有去帮忙。是。那不过就是我记得他原本是去做别的工作啊，就是从地狱猪那边帮忙结束之后，他有先去做一些别的工作。那他自己告诉我说，他觉得比较没有那么适应，所以刚好 DCG 有这个机会，所以他就过来执教 DCG 了。那 DCG 这些人他应该只有辅助算是比较熟的，对。那他在带这些队伍的时候，就其他人的时候，我觉得以我个人认为啊，因为亮亮这个人的个性他是比较软的，就他比较难，就是比较严厉，所以在带这些比较有个性的选手的时候呢，我觉得他比较容易被拉着走啦，我个人是会这么判断的。但实际情况是怎么样呢？我不是很确定。对，我还没原本刚才说好约出来吃饭聊天呢，就他现在拖两个月了，笑死。有机会再问他一下。那等比赛打完就可以，对，最近结束就可以。最近对二队来说都蛮忙的，很多比赛嘛。是是是。对，那对啊，亮亮也算是蛮有热情的人，所以他重返这个职业，我觉得算对他来说应该算蛮好的。可是他要带好这个 DCG 这队的话，我觉得他难度会比较大一点，因为我觉得他更适合去带一些更年轻的选手，因为他也算是有想法，可是他就是个性比较软一点，所以他在带这些比较有个性的选手的时候，他会比较艰难一点、啊、那所以 DCG 现在成绩，你刚刚不是有讲到吗 ？DCG 现在近况不是有掉吗？对，近况比较没有这么，其实也是有可能是因为蜜月期过了嘛。那前面刚来的时候，可能大家互相还可以，但是一再往下一点，往深入一点的时候，就比较
容易有一些摩擦吧，我个人认为啦。但当然这都是臆测，所以实际上还是要等他们比赛有机会的时候访问看看，然后问一下情况怎么样。对，那 DCG 如果我觉得 DCG 应该算是上限很高，那下限也比较低的队伍。如果他的上限如果能拉得很高，我觉得甚至有机会超过 PSG 吧，因为 PSG 的选手他终究经验稍微比较不足一点，那 DCG 的选手在校园联赛里面算是打滚比较久了，教练也是就是等级比较高的教练呢，所以没错没错，如果他们有机会把这个阵容磨合，彼此磨合好，是有机会冲击第一的啦。对，当然理想情况是这样。 OK， 是，好，那我们往下来介绍一下这个三队海选的队伍。嗯，那海选的队伍呢，第一支就是海选第一名叫做 NTA， 那他们的上路叫做一剑，那大家可能比较熟悉的啦，他就玩雷文上路的嘛，就没错，如果我的情报没有错，他就是一剑。那他的斗视角玩得非常好，雷文啊、厄萨斯、费欧拉，可是他这三支英雄现在可能就厄萨斯吧，比较算是职业能用的英雄了，其他支在职业的话应该会比较艰辛。那对，就我也不确定他目前玩什么英雄，我们等等可以看看啊。对对 DCG 我们啊，对 DCG 的选角我们还没看，我们先回来看一下刚逛。OK， 那 DCG 的选角的话，上路冠冠，对，关嘛，对，这个不意外，鳄鱼，就都是为基底嘛，对，然后火锅的话，维尔哥、夜曲，对啊，就我觉得他这个人就是他能玩功能角，应该功能角被 ban 的比例很高，可是他不见得这么爱玩呢、啊，就他有机会的时候，他其实可以更倾向玩一些就是进攻性比较强的英雄。那中路，卡纳西米、阿里，对你讲的阿里嘛，然后还有利山佐、哦、还有勒布朗，就这些偏就是可以支援队友的一些游走型的中路，对他来说是更拿手一点。那成九的话，算是很常规啦，这一季很常规的凯撒、蔡雅这两个轮流选，可是他没有玩大东，我记得他大东算蛮熟悉的，可是他这季目前是没有玩。对，没拿出来。嗯，然后还有你讲尼拉，好，那辅助伊苏、牛、瑞尔，那布朗姆，对，这都是开战型英雄啊，就只有这个布朗姆不是，其他都是开战为主。好 ，OK， 那我们回来讲一下这个 NAT。那 NAT 啊，对，我们重新介绍啊 ，NAT 的话，你们看到这边有一个叫 Net 嘛，这边有一个 Net， 据我所知啊，这个好像是台服一个比较知名的是喜分仔嘛，我也不知道他到底有没有喜分啊。我先讲，那叫做银神的赞助的队伍，对，那两队这个 net 的意思好像就是银神内挂的意思啊。那详细他们怎么样我就不知道，因为我今年也没有打台服，所以对，如果有人了解的话，就是哦奈特，对奈特，奈特，对奈特，哦对奈特是一个干爹，然后。好像奈特跟银神那一挂是走的比较近的吗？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反正就是据我所知啊，这边好像是都被认为是银神关心比较好的队伍。好，那我们第一个先介绍这个那个奈特 A， 奈特 A 上路是一剑，他算是很早期就我记得15岁就打上台服精英了吧，还14岁，非常年轻，他就靠一个雷文啊杀上去，然后斗士角很强，雷文。厄萨斯嘛，然后费欧达，可是如果在进入职业之后呢，就他一直以来就他在业余的时候其实颇具盛名嘛，可是他一直没有进职业的最主要原因还是因为其实两个点啊，第一点就是他的角色池嘛，然后还有他的打法，那第二点是我听说他好像个人没有很想打，对对，那反正总之呢拖到现在终于尝试看看打职业的这个海选也算是踏入职业的第一步嘛，对，那等等我们可以来看一下他们今年的选角怎么样。然后第二个叫做西武、啊、西武刚有人说这个打野是以前、我们翻开一下 Wiki 看看，有人说这个打野以前比较有名吗？是吗？是这个吗？还是哪一个？对，他说这个，他刚刚说这个没错，可是他好像没有更多资料，
他以前都在二队。哦，资料错误哦。好，是这个嘛？对不对 ？OK OK， 好，那我们马上。哦，他那个资料给的是错的，是不是？啊，对对对，可能他改名吧， okay. 还是怎么样的？哎，那嗯，哎，我干我英文很垃圾啊！6月18号，哇，他年纪有点大耶。1997的，然后他之前在哦滔博啊，滔博哇，这种等级这么顶的，我操，这种等级来感觉开炸的哎、欸欸，所以他们中野就是很强啊，因为我看那个他们的那个选角就是红 Q 有点挡不太住，红 Q 跟 Alice 感觉挡不太住这两个中野，可是就是这个中路到底是谁？就如果是这个打野的话，这个打野我是有印象的，我觉得他。如果放到这个层级，他绝对是强的。虽然说他已经26岁，真正的滔博跟 B 对 NG 的这么点。那可是他放到这个等级应该是虐菜啊。那中路的话，我就不太确定是谁了、啊。他以前很强，对啊，对啊，对啊。那中路叫做卡吉，那以我自己的判断啦，应该会是一个，应该也是中国人，应该也是对岸来的，因为没有道理。我中路我打野找一个那个大陆人，然后我在中路不找一个大陆人吧，就是应该算是一个 set 那是、啊、他们中野应该是对，应该是都大陆人。 OK， 好，那这个中路因为我们资料不明，所以我们就暂时不讲了，然后我们就往下看这个下路叫做这个、叫 Moose 嘛，那他是 LD 啊，就是我们刚刚讲，就是他是以前被我喷代打喜分那个 KT Deft，那他乃文说中路是 CLX， 查一下 CLX 啊、哦，哦，哇，这个经历也不错哎、嗯嗯，这个也很，这个也不错、欸，这个、也有的，嗯，对啊，这个2月3号。哇，那这个之前在 V5 京东，哇，那这对老实说有一点强、嗯，这个，这个有点强嘞、欸，这样子的，这样子的中野谁是顶不太住呢？这个中我跟你讲，不要说海选顶不住，这上面这几队都不见得顶得住。好 ，OK， 那这两个。就是从对岸来的外援，蛮厉害的哦。听这样听起来真的蛮厉害的。好，那我们往下讲一下，其实他们下路线也蛮厉害的啊。那 AD 这个叫 Moose， 他以前 ID 叫 LD， 有在 IMP 打过。他也是我之前骂喜分代打那个 KT Deft。对，那辅助的话呢是这个叫做蓝配方，他这个蓝配方就是他老婆的意思啊，因为这个人是 Kino， 那 Kino 老婆叫做蓝配方。对，然后他们两个人呢，今年在业余比赛算是大获全胜了，就是亚洲杯总冠军，六都也总冠军，总冠军，他们是可以说是目前这个 PCL 啊，就这个次级联赛里面应该是没有对手的那种，对，没有对手的这个下路组合，那加上这个中野，我觉得唯一的破口看起来像一件，可是今天的上路。他老实说也没有到特别重要，现在的版本上路没有到这么具有影响力。是，对，是，对 ，OK， 好，那教练的话呢？我听说有教练，所以我但是他就我问 Kino， 他就卖关子，不告诉我教练是谁。好，那我就只能跟大家讲说，他们这队是有教练的，可是不知道是谁。对，如果大家有资讯的话，可以告诉我。你说上路还有 Zeef， 你说这队吗？真的假的？这对上路有 Leaf 啊？伟子哥没有打海选吧？好 ，OK， 那我们来看一下他们今年的选角啊，叫做 NTA。好，那他们就是海选的选角啦，一剑玩鳄鱼、贾克斯，那中路打野，因为他们的样本数比较少啦，对。对啊，
啊，他们只输过一场哦，全部只输过一场。然后下路是凯莎，然后纳蒂乌斯哦 ，Kino 经典纳蒂乌斯哦。不过这个有包括他今年春季的数据啦，所以大家就看看就好了。上路是国人，上路不是国人，上路是一件那个他资料应该有误，晚一点我会再通知 Wiki 的人帮我改掉啦，因为我平常会跟 Wiki 的人就是有合作，说他们就他们会来问我一些就是台湾次级的一些选手相关的资料这样，然后我会跟他们做交流，让他们把资料填充完整。因为其实我自己觉得 Wiki 这个东西啊是非常重要的，就如果我要今天要认识一个选手，Wiki 应该是最直接的，就如果你今天很多人都不了解的话， Wiki 应该是一个很算是很重要的一个管道，所以我一直就希望去完善这些资料。对，然后还有校园联赛也是，对，那个人也算是蛮辛苦的啦，就平常上班回家才会用他，那个人叫做 Alice， 对，就感谢他的付出啊，啊，我就动张嘴帮他算是完善一些资料这样子。Wiki 是哪国的网站我也不知道，反正它是 Wiki 嘛。好的，那接下来就是海选比较有名的队伍了，现在就 NAT 9527，他们的上路呢叫做韦哲，啊，韦哲大家应该都比较熟悉的嘛，是，那他前阵子是去大洋洲联赛打，啊，当然大洋洲那边出了一点问题，所以他又回来了。那在以前一点呢，他，欸，他有给你带过吗？有 IMP 那个时候也是一起的，嗯，对，然后他有在 IMB 打过，然后也有在黎明打过，然后在校园联赛拿过冠军。那你自己当时在 IMB 带他，你自己感觉是怎么样？欸，我觉得韦哲是一个非常是可以讨论的一个选手，而且他其实对自己的要求也很高，就是在战术上啊，中期营运的转线上跟带边线这个。但是唯一比较大的一个问题就是，就像这个观众应该可能也都知道，就是他有时候线上有时候太上头，然后导致说可能050才开始游戏的这个问题，但看起来被 Benny 调教的还不错，就目前看起来感觉好像那个状态又更好了，嗯，因为我们之前我们教练都懂一个道理，就是一个选手的上限是没有办法教的，所以但下限是可以调整的，所以对如果一个选手他一直都很稳，他在业余的时候就很稳，那讲难听一点他可能没办法就是很有成就，但如果他今天是一个业余，就是疯狗，所以他上限很高，像韦哲这样一直往前，一直往前打，一直往前打，一直往前打。对，这种人只要就是把他的下限修好，不要就那么容易送，那他会变得很恐怖。那我觉得韦哲他算是这一种类型里面比较代表性的人物。哎，确实，他在今年也算很明显的比较没那么送了，他偶尔还是会送，但我觉得这种东西就是他。就是他的血性啊，那是如果是一个教练的话，如果这个局不会影响太多，我觉得就可以接受他，鼓励他继续做这些尝试，而不会限制他继续这样打。对，没错，对。如果你如果把这种选手规定说他完全不能送的话，那其实这个人就废掉，等同废掉。没错，因为主要是他也都比较喜欢斗士啦，那你斗士换血本来就是要换的比较极限嘛，然后跟一打二，所以确实是蛮就是他很喜欢这样的风格，去拉扯两个人的这种风格。对，然后好，然后下一个是 Alice 啊，这个 Alice 就是大家比较熟悉的那个 Alice 啊，他之前有去 FunPlus 嘛，那之前也有在待过 IMP， 然后还有以前是 HQ， 对，嗯，我觉得以经验来说，除了这个熊熊之外，他应该是里面第二好的。对，如果没有这个熊熊的话啦，他应该是里面最好的。可是我觉得他自己在就是 PCS 他的生涯末年的时候，他就已经比较就是他的进攻性就已经低很多了啦。 对，那他玩功能角就比较常去玩功能型的嘛，可是他的功能型我觉得玩的就没有其他人玩的那么好。对，嗯，对，所以他的强度呢，虽然说他的名字算蛮响亮的，在次级联赛里面，可是他的强度没有想象中那么可怕了。我自己的想法是这样。那，okay. 下一个是大家比较关注的，就这个叫做红 Q 啊，他以前叫做红 QQ 的，在台服。他各位注意看哦，各位注意看，他是2007年。我就问在座各位有谁2007年的？他还2007年七月，对，他的台服 ID 叫吉娃娃，只有五岁。他大概在14岁还是15岁的时候吧，我就有写他的文章，说什么韩服500
什么15岁韩服500分素人类似的标题。对，然后他在业余这一两年算真的非常强啊。对，欸，他六都是他是六都冠军吗？还是跟 Kino 他们一起的吗？对，一起的两个冠军，双，哦，冠军，对啊，亚洲杯跟六都的冠军非常的厉害啊，肯定。那我自己个人觉得他的，就他算是很少数新人，但他的角色池还不错的。他虽然说是以法师偏重啊，但现在这年头也都还可以接受，就他是玩得好的。对，而且他16岁，以前呢，啊，PSG 曾经想找过他，但他家人不给打，家人的关系嘛，对，家人不给打。嗯，可是这有可能也不一定真的是家人，你知道吗？这 很多有不同因素吧。我觉得主要是没有让他想要打的那种欲望，因为企图心。对，我之前有听说过他是更想直接去对岸挑战的，所以目前不知道他的进度是怎么样。那可能是因为疫情吧， 对吧？啊，他现在就可能先打个海选，先试试看水温。我觉得他是很有机会挑战就对岸的。对，但我听说他这次他 这两站有点偏两战成名了啦，就是很多队伍其实好像都有开始在就是涉略他，然后有跟他做这个交流这样子。 不过以他的经历还有就是年龄啊，是没办法打次，就是是没办法打 PCS 的，哦，因为我跟大家科普一下，像那个次级联赛是16岁以上就可以打，那他刚好压在16岁嘛，所以那一级联赛就 PCS 是17岁以上才能打，所以现在呢，如果找队伍，如果队伍现在找他，就只能把他放在二队，他最多还要再养一年呢，啊。对，那就看他今年有没有，就明年啊，应该说明年有没有机会进某一队的二队啊，然后再后年上一队。哇，如果 PCS 讲到后年，我就觉得很怪，就是目前的环境，后年的时候会发生什么事，大家都不知道。所以我觉得，如果我是他的话，还是会倾向说看有没有机会。那往对岸那边发展，那可能说，就我记得大家不是说什么现在对岸是没办法收未成年的吗？我印象中好像其实还是有办法，我自己听说是未成年好像还是可以在青训队里面的，所以不知道，就觉得他是目前台湾啊最有潜力的新人，而且我觉得当年要就是这么有潜力这种等级的新人，你可能要回溯到2016年以前了吗？才有这种看到有一个很屌的人出来的那种感觉啦。对，确实。好，那这队其实也蛮特别的，他最老的选手刚好跟最年轻的选手在一起。他们 AD 、Doji 这个人就是狗哥啦，对，狗哥对。那狗哥现在已经快迈入28岁了，居然还有这个新挑战职业。啊，狗哥厉害。对，一定要给一些 respect。我这。28了，接近28了。我现在对于整天打 LOL 的人，我都抱持着敬意，超屌。是，对，然后那，但我不知道他目前的状态是怎么样了，因为近两年他在业余比赛的时候都不是成绩又不是太理想嘛，对吧？是，对，所以这次不知道他有没有机会就是发挥一下，然后打上去这样。因为其实我觉得这对他不应该不太需要 C， 他只要发挥他的call 的能力就稳定度，对对，因为狗哥其实算少数 AD 很会 call 的人哦，他的团队大局观啊，拿一些观念，对转线啊，预示者的那个要不要就是要不要转线的营运，他确实 call 的算是非常顶尖的，以 call 的这个方面呢，啊，那实际方面可能没有就是一些新人来的这么好，可是他的观念那些是可以帮助队伍进入这个。他的观念是可以让他的弥补他的技术可能比较不如那些新人，但是他是可以用观念去压制的。对，而且他的队友像韦哲跟红 Q 啊，都是能 C 的人嘛，所以他确实没有必要就是一定要 C。那辅助呢？以色拉，如果以前有在看 LMS 的话，应该对他不是很陌生啊。那我印象中，他2013年就开始打职业了，2013年就在 HQ， 然后还有 HQ 的二队罗技，那后面。在一直打嘛，打到2019年算是稍微，我记得算休息。啊，后面呢，隔年就加入闪电狼打 Low M， 对。可是我记得 Low M 现在也收了嘛，所以他也回来了。我记得闪电狼的 Low M 好像在今年初的时候宣布解散了吧，还是去年底？但反正就是解散了。啊，他在 Low M 也曾经打进过世界赛啊，所以
也算没那么遗憾了，就以 LoL 这个游戏来说。那他现在回英雄联盟重新挑战职业，我个人觉得应该是够啦，因为他是辅助位，他没有那么吃重操作什么的。然后我前阵子看到 FB 他也说他打上韩服精英，对，韩服精英啊，所以这么屌哦，对，他的实力应该是可以 保证的啦，对 OK 对。然后教练的话是 Benny 大家应该比较熟悉一点的，就是他去年前两年在带领 BYG 打进世界赛嘛，在那么就是牌比较没那么好的情况下来打进世界赛。那今年呢他就挑战那个 LDL， 就是大陆次级联赛，可是情况不是特别好，就他在 WEA 我印象中待没有很久，待一个月多就回来了。然后在年初的时候是去 RNG 的二队，好像一个礼拜就回来了吧，还是两个礼拜，就很短就回来了。所以有这么短吗？我记得他有打出一个成，好像有进季后赛还是怎么样，然后输了之后，对，蛮短的才回来的。嗯，没有啊，那是打 BEA， 那 RNG 的时候他是去很快就被换掉了。哦 okay. 听说是被搞了、啊 okay. 就被那个队伍的一个台湾经理搞，听说是这样，但我详细我就不是很清楚。那总之呢，他这次回来就带领那个，对，这就是那个刚讲的 LD 跟 Kino， 对，就是 Net 这两队的合体版。对对对，就带领那个这个队伍在六度跟亚洲杯都拿到冠军嘛，所以其实也证明说他的能力是，执教能力是没问题的，没错。有明年应该是有机会回 PCS 吧，我猜啦。就这种等级的教练，说真的，对这种都没人要的话，我觉得这种都没人要，我说真的。真的想不到原因是什么，对啦，哎，确实。好，那最后一个啊，对，我们先看一下这一队的选角吧。OK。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韦哲，韦哲的角色是这样，就是斗士为主嘛。那 Alice 他的场数比较多，因为他春季还有在 IMP， 对不对？哦，你这个是加上去的，对对、okay ，就一整年的数据，功能角嘛，还有悟空。啊，红 Q 的话，就是你们可以看到，就是他的玩的算是很多哎、欸，就各种类型都有啦，比较多，就蛮有天分的。那狗哥的话，玩的蔡雅跟凯莎这两只，那以瑟拉就是瑞空，就这两个下路两个人的选角比较固定一点啊。不过其实。Okay.说真的，在海选你固定的套路 一直能赢的话，其实也没有必要做太大的更改，也是对，就不能代表说他们真的角色值很浅、啊、因为这个样本数真的太小了。好，那最后一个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叫 TES 啊， TES 不是你们想象的对岸的那个滔博，对，他是一个香港队伍啊。我自己有问过他们的一些个人资料，来看一下上路，他们给我的资料是上路人称小超梦，中意玩英雄，玩斗士音，例如菲欧拉、卡米尔、剑魔。我截图给大家看。这个上路人称小超梦，中意玩斗士英雄，菲欧拉、卡米尔、剑魔。香港小超梦，哇，绝活狮子狗。之前参加月桂杯，月桂杯是什么？就是大陆，应该不香港，应该香港的那种每年都办的比赛，亦、有不错技表现，这个亦有不错的表现，对对对。然后打野、通常是我们队伍担当主抠、还有开战的角色。那除了工具人英雄，都特别喜欢玩葛雷夫、莉莉亚等野核英雄，好战但个人好冷静、欸、中路被誉为香港业余最强中路，精通法师大核英雄，亦有一手绝活勒布朗，呵呵，牛逼啊！那 AD 被自家中路在赛前称爹，只允许玩两只英雄怕输，跟滔博阿水一样是绝对的核心。后期保证经典三件套，团队气氛大师兼对打法激进，常会暴毙，但这次比赛比较稳健。15岁会战冠军啊、support
被秋季杨贵妃打到由中路转去辅助，中路转、欸、秋季杨贵妃我知道哎、欸，啊，目前打一个月辅助，我才打一个月哦，好巧，擅长开战啊、哦，对啊，难怪我觉得印象中他原本是打 AD 的嘛，我哎、欸、对、欸、他原本是打中啊、哦、中路中路的，对，但他们这样整队的分数其实也都蛮，就其实真的是不输哎、欸，那、啊、还不错啊，整队的分数都蛮高的，对啊，然后擅长开战，然后还有配线。他们叫我给你这段好好，那依据他们的资料啦，上路是06年的，所以因为我不知道他们详细生日是多少，所以我全部都用1月1号 代替、嗯、那上路大概就是18岁17岁这里、打野的话是快20岁了，中路21、AD 很年轻，大概18岁上下，辅助20也是17、18。 那对这对我个人比较有印象，就是我之前前阵子有跟那个 HKA 的哎、欸，不是 FAK 的教练 Skyward 聊过，他说他们这个嗯、他说这个 AD 啊，他以前两三年前就在关注他，说他其实还不错，对，他跟我说这个是还不错、哦，所以我觉得如果未来就是那个 HK 还、FAK 还在的话，他是有机会挑战职业看看的啦。了解，了解，但我觉得这队的强度呢？有点难打进这个升降赛啊，比较偏难一点、嗯、对，感觉经验就是分数高嘛，但是经验可能大赛的经验可能还没有那么足够，对对对，好，我们来看一下他们今年的就是这次比赛选角，上路呢、okay. 玩了七场卡桑蒂、哦、还有菲欧拉、还有欧拉夫，打野算比较常规吧，瑞尔啊，威尔哥，中路的话，辛朵拉球女，哇，这年头还有在辛朵拉球女的，嗯，东山是不是啊？辛朵拉 ，OK 啊，对，可是我觉得辛朵拉这次比赛世界赛应该会蛮多人选的，我觉得辛朵拉现在还不错，有机会选辛朵拉、哦，对，那辛朵拉可以拿来打那个什么？是，哎，你觉得辛朵拉打阿奇好打吗？欸、我觉得是可以打的，但是就是看，因为其实他本身是站桩嘛，然后被推回去没位移的话，其实我感觉还是要看看怎么打呢、可能还是要看情况。然后下路 AD 的话就是杰利、哦、哇，杰利玩好多啊，我杰利六把67，杰利跟蔡雅胜率蛮高的，还不错。那辅助的话、瑞空跟牛 OK 好的，那各位，那我们目前呢、啊？所有的队伍都算已经介绍完了，就目前这八支队伍，我们接下来来带大家看一下年龄的部分，这个我们这边有做一个整理哦，那我这边稍微更改一下，你们等我一下。好的，好，我们这边来看一下各队的年看一下整个年龄啊。好，等一下，我可能还要调整一下。对 ，counter， 好，哇，未成年有七个哎。哎、欸，靠边！这数字怎么这样？啊？负七是什么意思？啊？大小啊、哦？啊，重算。二十岁，我用手动算啊，12345678910。他有聊天是说你打错了，他说高二十二，我打成二十吗？哦，靠北，难怪，傻逼，眼花了，累了 ，OK， 数字正确的，哦，好 ，OK，OK，OK，、okay, okay, okay. 来给大家看一下，目前呢，这个次级联赛所有选手里面啊，就是有记录的人，最年轻的是红 Q， 16岁而已，
然后 CFO 有两个16岁的，也蛮年轻的嘛。那 DCG 有17的，那这个滔博这个香港队伍有两个，应该是接近18啊，这个不太准确，但应该是18岁上下，也蛮年轻的。就这个香港滔博整个的年纪不算大，算年轻。然后还有克斯，好，就大概是这样，就大家可以稍微看一下哦。那整个次级联赛目前未成年的选手有7位，就18岁，那低于20的有13位。啊，20到22呢，5位，高于22的有16位，其实蛮多的，高于22。对，老人居多。对，那如果看队伍平均年龄的话，滔博是 19.5 是最年轻的，那 CFO 二队是 19.6，那除了这两队之外都大于20啦。那狗哥那队嘛，不意外，最高年龄 23.1 平均。嗯，那如果看到这个联赛最老的选手的话，最老的话是狗哥 27.8 对。那辅助以色拉 26.6 也蛮高的，那最后就是熊熊 26.3， 对啊 ，Kino 只排到第四了 ，Kino 只排到第四啊，徐乃文，对，这五个都年纪比较大一点，以次级联赛来说啦，大于22都就已经有点高了，对，确实，所以如果他们这一次这几个人啊，这几个比较老的，如果没有办法打上去的话，职业生涯就有一点危险了，对，职业生涯就有点危险。PCL 只有21个可以抽烟呢、欸，是吗？哦，就这两个哦。对啊。OK， 好，那我们来最后我们来预测一下这个季后赛的，最后我们来预测一下季后赛的结果。那这个表呢是这次 PCL 的季后赛的赛程表。对，官方刚刚有贴了，官方刚刚也有贴了。官方刚刚有贴嘛？没事，我们就用这个吧。OK， 好。那、啊、我们还要预测比数啊。那跟各位讲一下，红色的 match 是打 BO5 的，黄色的是打 BO3。好，那我们就先从第一个开始啊 ，DCG 打 TNU， 你觉得呢？我觉得20啊，20，我也觉得20。好，20，好，这个没有悬念， 20是。好，啊、然后20，那我们确定完，我们就打一个亮色。好，那下面这里 TPP 打。NTA 你觉得呢 ？NTA 跟 NATNTA 是第一名的嘛？就是对第一名的熊熊那队。哇，这个怎么办？很难。我感觉 TPP 这个不会赢的，感觉确实，我感觉一分都有点难。我觉得20啊。哦，这么狠吗？对于台北熊镇来说，你觉得呢？这么狠的吗？哦，他们这么硬的、哦。我个人觉得20啊。哎、你也可以猜别的啊？你觉得？哎，对，我也觉得20啊。我不是，主要是太硬了，那个中野。那个中野，那各位，这个 match 五是 M1 输掉了，所以 M1 输掉是 TBB 到这里。好，那你觉得 TBB 如果下来打这个 NAT， 这个就是狗哥那队啦？你觉得呢？对，我觉得还是输，我觉得还是20。那我给他一分好了，那个支持分。好，你给他一分。我觉得还是有机会，对我觉得还是有机会拿下一把。我个人觉得。20的可能性比较高一点啦，对啊，因为通常那个漫画都这样演吧，就你进到了代步之后，你会突然爆发一局，就我觉得这可能性是高的，这也不是在胡乱、啊，这可能性是高的。如果是漫画的话，应该要赢啊，怎么会赢？评委没有信心吗？评委你自己说啊、哦，好了，恶意啦，评委在吗？评委在。好，谢杰哥，没有啦，就因为我是觉得要爆发一局啦，我是觉得要爆发一局。我跟你讲，我认为，但是我还是支持啊，对吧？评委加油、啊！是啊是啊，不是看到没有那个 LPL 那个看到真的是对啊，真的太强了，这两队还是、啊、感觉真的太强了。哦，好看怎么硬哦，我操 ！OK， 那下面这里的话是 TNU 20没毛病吗？还是你觉得呢？这个就不好说了，因为其实我说真的，我就不熟悉吧，对吧？对对对对，不好说。所以可是我觉得猜个恶意吧，我猜。以他们以 J 群，因为 J 群其实算强，而且 J 群其实累积了蛮多，好吧，那就20吧。因为以我的那个啦，以我的判断啦 ，TNU 这队次级联赛应该是随便组的，所以他应该很难很强。是啦，我看游戏内容也是，因为他们游戏内容打最多就赢一场啦，最多就赢一场，但感觉还是很难赢啊。确实。好了，那我们来看。PSG 打 DCGA， 其实这个就比较有趣，因为在第一阶段的时候，他们两边是一胜一败嘛。
还是 PSG 两场都输啊？我印象中 PSG 是不是两场都输那个、啊、？PSG 打哎、欸、对 ，PSG 两场输 DCG 哎、欸。哦，他们在、哦、你说哎、欸，这个是怎么知道？你说那个输两场那什么、啊？那个第一阶段，你看第一阶段哦，最就是 DCG 最猛的时候 ，DCG 那个时候最猛的时候。对，哎、欸，我猜2-1，但 PSG 赢。我也猜2-1，就我觉得要看他们有没有调回来，因为练练好像说他们最近又不错，所以又不错吗？对，最近又不错，听说最近又好像又还调的还不错、啊。那你觉得谁赢？我还是觉得 PSG。好好，那我们两个一致嘛，我们两个一致，没问题。OK，OK，、okay okay, 那下面的话 ，NTA 打 CFO， 哎、欸，我个人觉得 NTA 应该2-0，因为 CFO 二队在我的印象中打强队都不堪一击。嗯，比较有经验的啦，应该说比较有经验，因为我觉得他们通常都是输在经验嘛。就如果你看他游戏内容，都是前期还都咬得住，可是他中期就马上崩掉，就跟 CFO 今年蛮像的。那中期对很容易崩掉。确实，我觉得主要是就像我刚刚前面跟你讨论嘛，就是我觉得他那个中野好像打到强的，就是有点会有点一碰就碎的感觉。就他们的那个 S， 就是那个亚洲之星就是那样的状态了，看起来是。那你觉得？顶不太住，2-0吗？好，2-0。我也觉得2-0。其实我们两个想法都算蛮一致的啦。主要是真的悬殊，所以我觉得比较那个叫什么 PSG 那个比较好讨论。其他对对对，其他就那个感觉比较好。那 match 是输掉的是 DCG 打 NAT， 这个就也算是比较有趣的。我感觉写错了吧？你写错了吗？我写错吗 ？TPP， 哎，不然赢得过来啊，赢得过来啊。哦，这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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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不起。我觉得一定打满三场，但是谁赢很难讲。嗯，我想一下。哎，狗哥那队，嗯。想一下，给我看，给个恶意尊重，重新看一下阵，感觉那一批乱虐呢。2-0吗？没有，真的是要看狗哥。我觉得真的要看狗哥的发挥耶。就是你说打陈九，可是我觉得两边，对，哎呀，这看这个两边都蛮像的、这个。我觉得陈九跟狗哥蛮像的、对，但一边有很强的中野，然后上路都，然后一边有上路也算两个打得比较疯一点的人，嗯。啊，如果论打野的话 ，Alice 打火锅，我觉得也差不多，算是两队比较弱的点。那、啊、中路是红 QQ 打，可是我觉得红 QQ 应该大于那个修宇、欸。对，对啊，应该还是 NAT 啊，我感觉应该还是。我觉得是 NAT 然后2-1啦。嗯，你也这么觉得吗？差不多，差不多。Okay. 好，那再往下这边是。CFOA 打香港滔博，我觉得这个比较难预测的点是因为我真的不知道香港滔博的强度在哪。但我还是觉得 CFO 应该强一点，我自己觉得 CFO 应该强一点，强一点，嗯，毕竟他们打的那个比赛就是训练量跟打比赛量都是比滔博还来的好高嘛，所以嗯，对，感觉 CFO 强一点。而且 CFO 算是练的比较久了嘛，嗯，那我觉得默契应该也都比较好。我觉得啊，虽然说这样讲有点对不起香港的队伍，但我自己觉得香港的业余队伍一直以来，假设感觉差不多的时候，就是强在各自地区强度差不多的时候，台湾这边的就会稍微再更强一点了。对，对我觉得我个人觉得是这样了。那你觉得会2-0吗？还是2-1？我觉得2-0呢，我感觉2-0。我觉得跟你应该差不多，但我觉得是有机会赢一场，但要赢很难，要赢这真的很难。感觉滔博赢 CFOA 吗？这个因为真的不太熟啦，所以只能感觉一下，这个很难说。好，那这边就是我们先讲这个败物这里 ，NAT 打 CFOA 是2-0吗？3-0吗？还是3-1什么的？因为这边开始打、对，这个是打波，这边开始打波五的哦，这开始打波五了。对，
波舞其实会比较，我觉得波舞大家的那个状态都会调的比较再更好一点。我自己感觉啦。嗯，这两队哦，而且另外一边老人哦，打波舞很累哦。我个人先讲，我个人，我觉得 NAD 3-1、3-1 哦，对。嗯，我也觉得3-1，我也投一票。那我们接下来先往上跳，这里 PSG A 打 NTA， 这个我觉得会打满诶，会吗？我觉得有机会，我觉得会有机会打满，有对，反正不太可能3-0，我觉得是这样。哎、欸，不是，可是他们中野这么顶诶、欸，对啊，他们中野这么顶，好像哎，徐乃文还在不在、啊？感觉还是塞，有没有搞头啊？哎呦，哇，这个，嗯，我是觉得 NAT 会赢啊。不是，因为你知道，我自己就先讲 BP 啦，他们的 BP 很。哦你先讲，他们 BP 很难做的是什么？你知道他中路是可以选那种什么楼一，那你也知道这个角色他是进不了边位的，所以你要去想他们的中野一定是超度组合在外面。那你 BP 难做的情况下，他们本身不只是强，他们在 BP 就有占优性，占有一个优势。就我是以教练视角来看的话 ，NTA 的优势还是大一点，而且他们的 BP 的比较难轻松，我觉得。嗯。他变化比较多。莫奇上不是亮哥亮总怎么来了？立凯，立凯，你说3-1是谁删 ？PSG 删是不是？有信心是不是？亮总怎么？哦、不是、啊、亮总，你们状态调整回来了没？状态调整回来，我票改一下啦。DCG 晋级啊！安南，我也没搞头、哦。哎哎、欸，亮亮，你是说这边 CFO 赢是不是？这里。亮得给他一个那个投票权。哦，给 CEO 信心好、啊。亮亮他们那边有那个呢，吉娃五岁呢。真的，我是蛮想看吉娃。很底的。啊，对，就像前面刚讲我们讲的嘛 ，CEO 是啊，就算升降赛打上去，他也没办法打那个 PCS 的，因为年龄的问题。对。好。OK， 好，没关系，我们就先不管这件事，我们两个的看法是什么？好，你觉得3-1吗？你说，对，我觉得 NTA 3呢、啊。好，其实我觉得也是这样啦，但实际上会怎么样不好说，因为 PSG 的人对自己蛮有信心的，哎、但其实这是好事啊，因为说真的，很多人会说啊，那个看起来打不赢，那有信心什么的，但我觉得在打之前本来就不能对自己没有信心了啦，没错，3-1，我觉得 OK 啦，但是我真的赢了就赢了嘛，就打我们脸啊，就这样。对，对啊，好，那我们这边也要做个效果嘛，看到我们哎没有投一票，刚好杀出来就是 DCG 亮总这边突然杀出一条血路，然后对不对？对啊，亮总现在是那个次级的教练呢，一定比我们熟，没错啊，我们都旁观者，旁观而已。啊，这边是 PSG 打 NAT， 我觉得如果 PSG 掉到这里，应该就不会输了，但应该要打到3-2了，我自己觉得。OK。我感觉 PSG 3了，我也觉得 PSG 3-2一样。3-2 OK OK。嗯，打满吧，这边应该是打满。对，打满，但谁赢都有一点机会啦。在老师讲是这样。好，那 PSG，那各位如果打到这里，打到冠军赛，就代表这两队都有升降赛了啦。啊，只是就是看奖金的差别吧，我记得，看一下冠军奖金是多少。冠军奖金好像是3500。美金啊，10万台币啊，那第二名是大概6万，就跟那个亚洲杯的区冠军差不多。这个讲翡翠狂蛙的那个延伸版是不是？好，那掉到这里重新再战嘞 ，PSG 跟那个 NTA 重新再战。嗯，我觉得这次应该就会打满。但谁赢的我还真的感觉不出来，就没有那种感觉。欸、而且你看哦，我们现在都是基于 NTA 的中野其实是还有料的情况下去做推断。如果这两个没料怎么办？对啊，如果这两个没料，说不定在 CFO 或者是 TPP 那边就下去了。确实，
那如果以我们自己现在比较就是有足够的资料的话，可能就是比较稳定 的猜法应该是 PSG 3-2 啦。你说 PSG 会赢吗？我觉得是这样比较、可是好，你支持台湾队对不对？但不是，主要是那个中野的那个数据摊开，跟他过去的对手，跟他的这个量级的训练，那个真的，看那个真的，我知道那个档次差太多了。这个档次，好，不然这样啊，你支持另外一边，我支持这边嘛，对吧？这样啊。好了，我赌奶一下嘛，我就赌奶 NTA 嘛，好吧？我3-2，你是反3-2，那你是觉得3-2吗？对，我觉得3-2，我觉得 NTA 会赢诶。OK。NTA 还有 Kino 是还有 Kino 没错啊，对啦，如果讲到 NTA 其实还有一个比较不稳定的因素，就是他们上路是一件对一件打到这里，我觉得应该会被 PSG 上路屌虐，我觉得啦，应该会虐啦、而且他们 ADLD 嘛，就 KDDev 的，他其实也算是比较不稳的选手，所以加上他们中野我们不太了解，那其实他们这队真的是充满未知数啊。对，充满未知数啦，我们只是以他的有点像是看图说故事，就是我自己的猜想是以他的过去的这个，因为原本不知道那么顶嘛，那一看到就有点觉得感觉输不太了了。而且我们现在这个预测、他讲好听点是预测，但讲难听点是我们现在就是在猜，因为对，因为问题是他们没有春季赛这种东西给我们参考。是，所以你说真的，你看一个 ball 看得出东西吗？其实说真的也看不出来，例行赛说真的也看不出来多啦。对，确实啊，没事啊，就暂时增长。那 OK， 那其实我觉得下面这两个东西也不用特别猜了，因为我觉得这两队不管打哪一队都会赢。就是假设 NTA 打 IMP 或打 DWT 都是应该都3-0，那 PSG 打这两队应该也都3-0，我觉得啊，是、因为次级联赛现在的强度绝对比 PCS 后段班的是强。对啊，我觉得是任何，我觉得任何，你不要说任何一队啦，就除了 TNU 除外的，我觉得都算是实力比较好的。哦，亮哥那个特不服哎、欸，没有，我觉得要看亮总最近调教的怎么样，因为他们一开始真的很顶、他们一开始真的顶到烂掉，顶到我都觉得他妈超顶超级顶的那种。对啊，因为我们在这个 match 4的时候有讨论到嘛，就 DCG 其实这真的不好，在第一轮的时候是2-0 PSG 的，所以这个地方就比较有悬念，有悬念，对，说不定这个地方 DCG 就赢了嘛，对吧？对，没错。TVB 心里想不服，TVB， TVB 想不服哦，那对啊。那我不知道哎、好，不然想不服的话可以多加一个一啊。有可以，没办法，你们有团队数据整数不能讲。当然，你说你们团队有打过这队是不是啊？那其实我觉得啊，次级联赛乱讲，现在就乱讲，就是真的，我们目前真的就只是一个算是真的算是，就算也可以说是瞎讲啊，因为我们真的资料量不够多，就是只能凭过往的印象嘛，或一些前面一些比较少量的资料去做预测。那他当然不见得这么的准，所以 WP 打得赢吗？其实我觉得这几队都是很值得，就是甚至有些队都比我们强。我觉得 WP 也就是看能不能在下一季拼个中段班吧。就目前的如果以目前阵容来看的话，对，你是 WP 教练呢？对，但下一季的变动都还很多嘛，选手也还就是对转会要看转会期后的一个状况这样子。但我可以问一个问题吗？就是你明年的约谈了吗？这个我们私下讲，这个还不能对， okay, 这个还不能说，这还不能说。好，没问题。好，那如果就以今年现在的 WP， 你觉得打这两就是打这个 PSG 或 NTA 是有搞头的吗？打 NTA 没搞头，打 PSG 可能我在看哦，因为我们沟通先天有问题啊，我们可能会小输我感觉打 PSG 我们可能还有可能会小输。对，因为我们沟通是真的有点裂。是就我觉得我们是输在沟通，对语言的问题。另外四个人呢？还是另外四个本来也就沟通没特别好？对，沟通没有，另外四个一定没问题啊。另外四个沟通是一定没问题的，对。OK， 了解。好 ，OK 啊，那各位，我们这个讲了比我们预期讲的还久了，讲了整整两个小时啊。那也感谢杰哥特地来跟我们聊这么多，是。那这个
聊天的这个精华，我不知道今天晚上剪不剪得出来，应该很难啦，但就是会我挺尴尬，在这个礼拜会想办法剪出来。对，但偏但紫飞机是想要那个在遇到 WPA 是不是 WPA 真的没有他们 WPA 可以洗耶。对 啊但是他们就内部就这样重选人嘛，目前看起来菲律宾人要重选一下，重新选一些可能新人啊这些，所以目前是弃赛的状态。WP 是很有新的队伍啦，只是强度真的没办法了。WP 很强哦，这是怎么有点酸言酸语啊？哎、欸，车长又这样偷稿哦。原本海选海选之真的、欸。哎、欸、呀、啊、亮哎、欸、亮亮说好要吃饭，已经两个月过去了呢。车长跟解除网路限制的菲律宾舰先挤开，看车长心情啊。WP 买虎下哪买得起啊？也而且我觉得不是买不买得起的问题，是虎下要不要过去的问题。对，嗯，因为老选手比较喜欢跟有可能跟老选手一起，对，或者是跟觉得有机会的老选手不太喜欢去那种没有希望的队伍，因为他们在生涯末期，他还是想要拼看看嘛。对对，虎下加封锁可以进季后赛，虎下的封锁进来这个地方打的话，应该是能虐。可是问题是，他们现在就是在蹲板凳。嗯欸、但我说真的，我觉得这个 PCL 这次真的蛮值得看的，就这几个队伍跟新秀跟一些可能准备要崛起的这些算是老人啊，有一些也是没有舞台的嘛，我觉得我真的会觉得蛮好看的，就这一次的比赛。好啦，不然我们把那个表，你说那个啊，不然我们就看这个表就好，就是你觉得啦，这几个系列赛里面哪几场是比较值得看的？我觉得 match 四应该很值得看啊。嗯。match 是一二也很值得嘛？一二，哎不一二不一五，一五哎不等等，对不起，我看错了，一然后跟有啦一五啦五那边有两个我之前带过的选手嘛，这边要讲一下嘛，对不对？嗯，一五看一下 TPP 这边输完会不会逆境重生啊？我知道一五的看点是什么，一五的看点应该是看一下这个 net 这两队的强度到底在哪。嗯，对对对，我觉得 TPP 现在是当守门员啊。对啊，就 TPP 看有没有机会把这两队搞下去，对啊，因为说真的，这两队目前以我们的讲法都还是偏向预测，那个就是我们有一个就是不太确定的强度的一个判断进去，所以不太能保证说这两队真的能够像我们前面讲的打到这里，说不定真的很，说不定很烂啊，对吧？版本问题什么的啊，对啊，说不定磨合的不好，对啊，所以就看一下 TPP 有没有机会就是来一下。那后面我觉得就 Match 四跟我觉得三也还不错，嗯，三也还不错，四、欸、三。如果真的要这样讲的话，除了 T， 其实就真的蛮好，对啊，除了 T， 对啊，我觉得两场没什么好看的，其他我真的心里是这样觉得啦，我心里是这样觉得，对，就是不错啊，不错，我觉得，就有看点在，就是要讲看点，我们可以说出一个东西，可以当做观看指南、啊欸、其实我觉得，欸、你自己有在经营粉专吗，杰哥？哎、欸，未来准备要经营了。目前还在规划。啊，你有 PTT 账号吗？没有哎、欸，但我偶尔会去看一下。偶尔还是说你有机会写一个，就是你觉得季后赛的看点，然后我帮你发 PTT 之类的。啊，不是你发就好了，你不是很常在发吗？你发就好了、啊。我不想写啊。你不想被延上哦？不是，不想被哦，不是这个问题哦，不是这个问题，不是因为哦，是说真的，我们。现在的不然我觉得、啊、不然我觉得你想把这个球丢给我，你想让我被延上？我觉得其实是这样，因为我们很多队伍是不了解它的强度，对不对？所以我觉得我们等第一轮结束之后，我们两个其实可以讨论一下，看要不要写出一个后续的战报。不是战报啊，就是后续的看点。Okay. 就是如果对大家想要关注次级联赛的话，可以有一个底啊。因为我觉得看比赛最重要的就是你还是要知道各队的重点在哪里。因为主要是我觉得你也有心，因为确实我觉得大部分观众对二队就是关注度比较少，我觉得确实要像你讲的这个写一个，我觉得是需要的，我觉得是需要的，嗯，就让大家可以知道一下有哪一些人是可以值得就是大家关注一下，有可能未来在就是这个一队是有机会看到他们的。对，因为我今天没讲，
大家可能平常知道狗哥，那知道很强的新人，什么红 Q 啊，什么 Kino， 什么都知道。可是今天 PCL 在那边直播的时候，大家不知道有这些东西，或者是不知道今天有他们的比赛，就不会特别想点进去啊、嗯。就可能都以为每一队都是跟 TNU 一样这样。我那确实我也不想点进来。哎、欸，等一下，我们也不要先凑 TNU， 搞不好 TNU 最近也那个嘛，也崛起了嘛，对不、啊、对、啊？对啊，也是啦，也是啦，就是他就是让大家会有一个算是。也不要说多期待，但是可以是就是吃饭的时候可能觉得无聊的时候可以、欸、可以看一下，对，看一下的时候可以知道说哦有哪些队伍是哦、欸、有听于洋跟杰哥讲过说啊这个队伍有怎样怎样，所以我们可以关注一下这几个点。对，我觉得确实如果我们今天这个访谈这个节目呢如果有这个效果的话，那我觉得就好啊。反正那于洋结束后，因为我待会可能要小忙一下，那就结束后你看怎么样我们再瞧一下，因为我觉得你要做这件事情是很有意义的。我觉得我们就等第一轮结束、嗯、就等这个第一排这边打完，然后我们可以再开台。你说重整重整他们的跟我们的预测准不准的这件事情，这个是第一版，这是初版的，我们可以等，也不要说第一轮啊，不然就是可以前两轮打完，或者是就是可以到 H10 那里的时候再开始讨论也可以嘛、哦、对对对对对，因为其实前面变数也偏大，对吧？是，对啊，那我们也可以检讨一下我们前面到底讲的对不对，这样啊，对，大概是这样。 OK OK 好 OK 好，没问题，那今天就差不多先这里啊，感谢杰哥，好，感谢，不会，感谢，那我先去忙了。 OK OK 好，聊天室拜拜 OK 拜拜，感谢，拜拜。哎，是说各位，我想问一下大家，我刚刚不是聊完这个次级联赛吗？你们觉得以这种形式找一个人跟我一起聊，你们觉得会比原本我自己聊还要来得好吗？因为如果我找别人聊的话，我就比较少回观众聊天室的讯息嘛，那我就会跟他对话去聊我们想聊的东西。那可能之后就是可能收音啊或一些画面的调整可以再更好吧，但这次就算是第一次尝试。杰哥很，我觉得我刚刚我是不是太少给他讲话的机会了？就我有时候会自己一直讲，我是不是还是要注意一下给来宾一点，就是他可以讲他自己的想法，因为我觉得感觉到我讲了蛮多我自己想讲的，我不知道啦，我不知道大家感觉怎么样。就我感觉杰哥很常在他讲话的时候才补充前面的，就代表说我前面一定是卡到他讲话的时间嘛，他没有在前面就把他想讲的讲出来。对，我不确定是不是就是我节奏抓太紧了。请问一问，假如升降赛上去的是二队的话，会发生什么事？卖掉。个人不喜欢主播被抢 key 哦，所以你觉得我主导其实本来就应该这样吗？因为这个台是我的，所以我主导本身是正常的嘛，感觉他很多在附和我，也还好吧，因为其实我觉得他不是附和我，因为就他这个人的想法本身就跟我蛮接近，因为我跟他算比较熟啊，我们也蛮常交流一些东西，所以他的想法跟我是蛮接近。还有没有什么比较有趣的事情啊？这个我们聊完了吗？